往左，往左，走。这是……停！啊，咱们是不是又回到原地了？好像是。老大，你不会学艺不精吧？把这迷魂阵你都给认错了？我只是稍微失误了一下嘛。嗯，这回肯定没错。往右，右转。不是，老大，你确定不是往中间吗？ 我是老大还是你是老大呀？你功力老师教过你阵法吗？不是，我是没学过阵法，可是你哥哥刚才给的地形图我是看过的。我记得走到这个位置以后啊，似乎是往中间走。嗯，你看，似乎这说明你也不确定。不是，我是记得该往中间走，但是你又说是往这边，我就不确定了。不确定是吧？我是老大，听我的，走。那。 我确定，我没有回到原处了。老大，我现在总算知道你为什么祖母说你的师承来历了。感情是你的师父们从来不让你在外头打他们的名号吧？你怎么知道的？不过我师父说了，说我天资聪慧一点就通，我只不过差那么一点点的认真和努力。你哪是差那么一点点的认真和努力啊？我跟你说。 你师傅没被你气死也算是上天锤脸了。不许取笑我，朱哥哥老取笑我，你不许取笑我，我是你老大，知道吗？好好，小弟不敢取笑老大。老大，那咱们现在该怎么办啊？你刚才不说往中间走吗？啊，那就听你的呗，中间走我看呗。哎，那走吧。哎，你走。哎，你们谁呀？ 可以啊，反应够快的。哎，其实挺害怕的，看得出来了。胆小鬼！鬼啊！出鬼！老大，你胆子好大呀！我就是怕鬼，其他我什么都不怕。是吗？是啊。喂，你们俩在干嘛？偷懒是吧？啊！快点人！ 朱哥哥，还好你来救我们了。我看你们迟迟不来，我就知道你一定又犯糊涂了。前面挡路狗已经被我解决了，离他们换班还有半个时辰，抓紧时间。嗯。
谢谢你。 以前上课老师偷懒，现在知道自己学艺不精了。哇！哇，这么多银子啊！哇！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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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
对不起，刚刚都是我大意了。主子，你没事吧？啊，我没事，没事，没事就好。你先通知外面的侍卫兄弟进来搬银子，我再检查一下，看还有没有什么别的机关。啊，注意安全。 朱哥哥，对不起啊，我刚才真的不是故意的，你别再生气了。你以为我生你的气，是你不小心触动机关吗？没想到，在最危险的时候，竟然是他。你是因为这件事情生气啊？那你也太小心眼了吧？你看他武功不行，所以我肯定要先救他嘛，我得保护他嘛。你从小在我心里就是最强的。 你肯定能保护好自己啊！但如果有一天我们两个同时遇到危险了，我第一个救的肯定是你，再救我自己。你呀，来，快点，快点，能装多少是多少，快！多多益善，多多益善啊！ 真是太痛快了！今天晚上经历真是太刺激了，我必将终身难忘。哎呀，可惜不能让史官把今夜的经历全都记入史册，更不能让太皇太后知道了。要是让他知道了，肯定又说把你带坏了。那可不就是你这个老大带坏我这个小弟的？嘿，你现在是赖着我了是不是？好，不赖你，不赖你啊！老大辛苦了，等回宫了以后呢，我就重重的赏你。赏我呀？赏我什么？你说个数。 你现在跟以前不一样了，我也不能狮子大开口。嗯，500两，300两，200两成交。你越来越小气了，你不会赖账吧？我发誓绝不赖账。我以我本人做担保，我要是赖账的话，到时候我就把我这个人赏给你。哎，算了吧，你一次用膳就要吃上上百道菜，我可养不起你。 如果你要赖账的话，我自然倒霉呗。李太医啊，今天晚上真是辛苦你了。我真是没想到，身边还有你这样一个全才，不仅医术好，武功好，还懂得机关阵法，懂谋略。让你做一个太医啊，实在是太委屈了。等回了宫以后，我一定好好提拔你。主子，其实今夜此次行动能如此顺利，并非臣有多厉害，而是臣的运气好，事先得到了裘贵庄园的机关地形图。 和卫队巡逻表，你能得到如此机密的东西，是裘贵身边有人给你做内应。是，看来真是得道者多助，失道者寡助啊！我一定要做一个有道的天子，不能做一个无道的昏君。嗯，龙小弟，我相信你。
啊！哎，李公公得罪了。啊，主子，您终于平安回来了。您要是再不回来，奴才吓也要吓死了。李德福，这件事情你得替我保密，不能告诉任何人，尤其是太皇太后，要不然我就砍了你的脑袋。只要主子能平安回来，这件事情奴才就当不知道。啊，艾老板真是一个爽快之人，真是又见财大气粗啊。哎，这样也没问题，对，说没错。艾老板大手套。老爷，嗯，银子都验过了，都是成色施作的官银。好，艾老板，真是诚信之人呐！我们商会已经准备好了1000担粮食，就在码头仓库里。如今银子已经交割完毕了，可以放粮了吧？那是自然啊，去。带着艾老板的手下到码头交割一下啊。是，好的，跟我来。请，这边请。哎呀，艾老板真是大善呐、啊、您行此善事，上苍必定眷顾，此次劫难一定可以安然度过。求母在此先祝愿艾老板早日康复了。多谢裘老板吉言。我在府上已经设下了酒席，艾老板赏个光，也让裘某尽一尽地主之谊吧。好说好说，倒是让裘老板破费了。老爷，不好了，老爷，老爷，不好了，老爷！慌什么？说，庄园进了盗贼，银库里的银子少了整整30000两。你说什么？再说一遍。昨夜庄园进了贼，盗走了30000两银子。你废话你啊，这么大的事现在才来报？报了，今儿4更天就发现出了事儿，庄园管事马上派人给老爷还有巡抚大人报信，可等到5更天没见回音，庄园管事就派出了第2批、第3批人报信，可还是没有回音。庄园管事意识到事情不妙，便让小人骑马绕行了10几里前来报信，这才顺利进了城。哎呀，这怎么这么不小心呢？怎么回事呀？这是怎么会出现这样的事情？艾老板，我那几批送信的人不会是让你的人给劫了吧？你说呢？这么说，这批银子是从我庄子上劫的了？你说呢？你真是吃了熊心豹子胆了！去，把这件事报告给巡抚大人。是，来人，把他给我拿下！把他们抓！别嚎了，你外面那几条狗早就被我大哥解决掉了，嚎也没用了。你。爷爷，咱们不能把银子都给他们留下来。把银子全都抬出去，交给李护卫发放给灾民。走吧，松儿。等一下。爷爷，我想了想，应该在这几个禽兽不如的东西脸上留点墨宝，也相当于给刘德昭那个狗官下了战书了，意下如何？嗯，这倒挺有趣的。别动！
再动的话，拿刀在你们脸上刻字了啊！这边再写一个字啊，都给我老老实实待着。好了，嗯，不错不错，写完了。行了行了，别鬼叫了，知道我爷爷是谁吗？告诉你们，我爷爷的字那可是价值连城的，最好在你们脸上永远不要洗掉，给你们还有刘德昭敲个警钟，知道吗？嗯嗯嗯嗯，走吧，孙儿。走吧，爷爷。慢点啊，爷爷。各位不必谢我，其实我也是皇上指派下来赈灾的。你们手上拿的粮食和银两，全都是朝廷调拨的赈灾银和赈灾粮。接下来，朝廷还会有更多的赈灾计划，帮大家重建家园，度过灾年。谢谢皇上，谢谢，谢谢皇上。哥哥，灾民们暂时得救了，你怎么不高兴啊？灾民得救，我自然是高兴。可如此一来，却是在帮康熙和大清朝廷收买民心了。大人，大人，干什么呀？你们这是？老爷就不能有点自己的时间吗？大人，舅老爷的库银被盗了。你说什么？您库被盗了？不仅被盗了300两银子。还有1000担的粮食，也被那帮人分给了灾民。待卑职得到消息赶到码头时，那帮人已不知去向。消消气，这些刁民，这是要造反呢！嗯，去看看。老爷。你慌什么？老爷好着呢，小心你肚子里的孩子，慢慢说。过儿和那几个商人被人给绑了。啊！看看去。走。轻点，过儿啊，过儿啊！你能不能轻点？过儿啊，这是哪上仗了？怎么不起来？这人怎么了？啊，哪个不要命的干的？你到底出啥事了？你倒是说话呀！你别吓我！你这是怎么了？来，先起来说啊，先起来！别碰我！不是啊，怎么回事？谁干的？兴爱，以前没打过交道，京城来的客商。看见了吗？看见我的脸了吗？不行，让我抓到他！我扒了他的皮！刘德昭，
这事你必须得给他做主。你看看，你看看，你看看他这脸，这脸弄成这样，他怎么见人，他怎么活呀？你什么时候受过这样的委屈？什么时候被人这样欺负过？我跟你说，这事你要是不给他做主，我跟你说，以后你就甭想让他有钱怎么样？好了，成何体统啊！有事回家说去。这真是吃了熊心豹子胆，居然敢在我小舅子头上动土啊！若是让本官抓住，非得给他碎尸万段了，扒了他的皮，扒了他的皮给我喂狗去，你听见没有？这喂狗。罗小弟，这杯酒我敬你，谢谢你为了老百姓肯跟我们一起铤而走险。老大，这一杯酒应该是我敬你和你大哥才对，要不是你们兄妹俩的话，我还不知道有多少大清的子民要惨遭刘德昭和这些贪官污吏的迫害。我现在一想到刘德昭跟裘贵那副嘴脸，肯定十分狼狈，我就觉得特别好笑。可是我笑不出来啊。这次出巡以来，我见到了太多平常在宫里连想都不敢想的事情。我在想，如果我们大清的官员每一个都如此贪赃枉法的话，那我们大清的江山还能长久？看到那些灾民受到一点点赈济的银两就三呼万岁，说实话我很震撼也很惭愧。我们大清的百姓是多么的善良，对官府的要求是多么的低微，而我们这些身居高位的人是多么的失职。龙小弟，为了刚才你说的这番话，我再敬你一杯。易欢呢？康熙心情大好，拉着易欢陪他喝酒。他们现在正在院中饮酒赏月呢。大师兄，小师妹跟我一样，都是为了光复大明的大业，你千万别介意。我知道，我会克制我自己的。太子，其实这次的行动我是一直不同意的，但是你却一意孤行。一来你们出生入死倒是帮康熙收买了民心，二来你在康熙面前暴露的太多了，虽然康熙表面上嘉奖于你，但是内心也难免不会对你和易欢起疑心啊。我明白，但是我别无选择。康熙身为大清的皇帝，为了灾民都可以去冒险一搏。如果我为了一己私利而畏首畏尾的话，那在欢妹的心里，她会怎么想我？易欢怎么想你和康熙，这并不重要。你所做的那么多，难道就是为了讨一个女人的欢心吗？你别忘了你的身份，你是大明最后一个太子。我没忘，我也不是为了讨易欢一个人的欢心。刘师傅，就如康熙为那些饿死的灾民落泪一样，那是他身为当今天子的良知。而我作为大明最后一个太子，如果连这点良知都没有的话，那我还有什么资格去跟康熙争这个天下？师父，大师兄说的对，正因为他是大明的太子，他才必须心怀天下呀。幼稚！这古往今来，有谁打天下靠的是妇人之仁？想要心怀天下，那我问你，你怀的是谁的天下？是爱新觉罗的天下。
是大清的天下。你想要心怀天下，就必须要先打下天下，你才有这个资格。六师父说的是，徒儿受教。龙小弟，你可认得此字？这不就是龙字吗？那你可知此字何意？老大，你是要考小弟的学识吗？那小弟可能会比老大你强上那么一点点。这龙字啊，本意是指能带来雨水的神物，在此呢，则既指春天的雷雨，耳者闻也，耳与龙联合起来，表示耳朵听到春雷声，本意指这个年老耳背的农夫啊，平常无法与人交流，但在春分时节，他能听到春雷响声，便知道该下地播种了。后来慢慢变成现在的意思，只称别人耳背的毛病。龙小弟，若论这番学识，我自然是不如你。但是今天我想给你讲另外一层意思。你看这个龙字，是龙跟耳结成的。这个龙指天子，意思就是说，其实天子的耳朵只是个摆设，民间的疾苦是听不到的。醍醐灌顶，顿生觉悟。此次出巡以来，我这双耳朵总算是打开了。等我回了宫以后，再也不会让我这双耳朵变成摆设。龙小弟，一言为定。为了你这句话啊，我再敬你一杯。山西的旱情应该能得到缓解，这都是主子您宅心仁厚，感动了上苍，所以上苍才降下甘霖，拯救万民呐、啊。想不到这场雨一下就是三天，真是一场及时雨啊，缓解了山区的旱情。这场雨虽然缓解了旱情，但是错过了播种的季节，灾民们仍然需要救济。我知道我会让朝廷继续赈灾，让灾民们平安度日，直到下一个收获季。龙小弟，看来你这双龙耳真的打开了，能听见民间疾苦了。主子，咱们还是少在外面走动吧，前些日子发生那么大动静，一定会惊动官府，索大人出去调兵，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回来。万一在这个时候发生什么意外的话，那可不得了。
我想看一看刘德昭他们会如何行动。再说了，那日我们得易容，他们认不出来。就是嘛，你要对我的易容术充满信心。主子，你看现在街道上这个灾民比以前少了很多，多半是他们领到了钱粮，又看到旱情得到了缓解，所以都回家去了。只是这些钱财还完全不够，有一些住得偏远的灾民，还有一些老弱妇孺，就完全没有得到救济。嗯，主子，像那样的行动可一不可再，还是等索大人调兵回来拿下刘德昭这个贪官，再安排可靠的官员严格执行朝廷的赈灾计划，才是长远之计。嗯，说得有道理啊。我跟你们说，听说前些天有人在码头上给灾民们分粮分银。哎，王小弟，咱们都成了官府通缉的江洋大盗了。多亏了他们呀！怎么会像是铁匪呢？活菩萨呀！对呀、啊，是呀、啊，哪怕是活菩萨，现在都自身难保了。这劫了官粮官银，可都是杀头的罪啊！是啊，可是。就咱们老百姓啊，最可怜了。逆来顺受是个死，这官逼民反还是个死啊！你说他们这些好人都给抓了，多好的事儿，太可分钱分粮了，老百姓真没有活路了。待我回宫之后，一定要将刑部那些盗案发回重审，只有那些真正打家劫舍的盗案才判死罪，而那些被无良贪官逼得走投无路的囚徒全部从轻放过。龙小弟，你简直太圣明了。怎么了？他不过是随口一说，你还当真了？你就这么容易被他感动？你不信他说的吗？我觉得这次来山西对他感触挺深的，他刚才说的都是真心话。只怕他的真心不过是一时头脑发热。你别看他现在义愤填膺，对官逼民反的百姓充满了同情，但只要回到了紫禁城，他的心境和立场立马就不一样了。到那个时候，他最先考虑的是如何维护朝廷的权威和自己的龙椅，而不是百姓的疾苦。朱哥哥，你这么一说，我心里怎么那么失落跟害怕呀？环美，我知道你对康熙充满了幻想，但将来你就会慢慢明白，他绝对不可能是你想象中的那个样子。让开，让开！官爷，求你再仔细看看这画像，和老朽只是略有几分相似。闪开，闪开，闪开！这三个人看上去跟老实巴交的，哪有胆量去劫官粮官银啊？就是啊，看他那个小身板，个个瘦得跟皮包骨头似的。就算有那个贼胆，也没那个能耐呀、啊。行行行，这三位活菩萨神龙见首不见尾，给灾民抓放完钱粮之后就消失得无影无踪，肯定是有来历的高人啊。就这帮饭桶，只知道欺压老百姓，他们哪有本事去抓人呢？就是啊。还不是只能找几只替罪羊上去交差呀、啊？可是这三个人只是跟通缉的要犯长得有点像，当官的无凭无据的，能随便判人死刑啊？要证据还不简单吗？这帮官老爷哪个不是无中生有、栽赃陷害的能手啊？这可是死罪，这犯人不认罪，当官的他也能硬判啊？嗨，只要进了公堂，还由不得你不认罪啊？三步之下，何共不可求？对，到了秋后，三个人头落地，这案子就了结了，官老爷又可以高枕无忧了。走，咱们去看看，看看巡抚大人、看看去，看看去。对，走。龙小弟，怎么办啊？他们不会真把无辜的百姓屈打成招吧？咱们也跟上看看去。也不知道要怎么审啊！哎，咱们快走，快点！跪下！让开！主子，现在怎么办？临出来之前，为了预防万一，我把那道圣旨带来。要不然以钦差的身份进去问一下。不急，咱们先看看这个刘德昭怎么办这个胡乱。这也不让我们进呢。走。王十三、胡二狗、谢大牛，你们说你们并未劫粮劫银，
可是为什么从你们家中搜出了失窃的官银跟粮食？讲。大人呐、啊，小老儿实属冤枉啊！那些粮食和官银，不是官府赈灾分给咱们灾民的吗？那爷在码头娶了好些个灾民，每人都分到了一斗粮食和一锭银子啊！大人，大人，小人更冤枉啊！那爷小人听说有活菩萨要在码头上给灾民们分钱分粮，本想赶着去的，不料小人的娘子摔了一跤，把怀了3个月的孩子划掉了。等小人安顿好娘子，赶到码头，银子和粮食早就分光了，活菩萨也不知去了哪里。小人的家中穷的只剩下4面墙了，也不知差爷们怎会在家中搜出这些粮食和一锭银子来。大人，大人，小人冤枉的。小人那日夜里在家照顾病重的老娘，赶去码头也去得晚了，什么都没分到。哦，今早有人拿着画像在小人家门口望了几眼，问了小人几句话，随后那人便送了小人一袋粮食和一锭银子，小人正感激不尽，赶紧去给我那快饿死的老娘熬粥，谁想到还没等到粥熟呢，这时就来了几个捕快大人，硬说小人是盗抢官粮官银的贼啊。大人，小人实在是冤枉。我算看出来了，他们是拿着画像对比，看谁长得像就抓起来栽赃。小人冤枉。大人，大人，大人要大人明察。大人明察。大胆的刁民，你们竟敢诬陷本府的公差。来啊，传证人。带证人。这架势我看着都害怕，何况寻常老百姓呢。参见大人。好了，都起来吧。谢大人。主子，他们脸上那些墨汁啊，是我之前加过药的，要是想洗掉的话，除非搓掉一层脸皮，不然的话一个月都别想洗掉。这些粮商丝毫没有吸取教训，脸上的字还在，却又在陷害无辜百姓了。他们竟然如此不知悔改，将来我便命人将这些字刺在他们脸上，除非他们撕掉脸皮，要不然一辈子都洗不掉。真的？那就太痛快了，这就叫做恶人自有恶人磨。你什么意思？我也是恶人。我不是那个意思，我的意思是说，古往今来哪个皇帝不杀人啊？一句话不就血流成河吗？难道不是最大的恶人？环美，就算主子说了，在宫外可以畅所欲言，但你也不能不知轻重，不乱说话。我知道了。龙小弟嘛，宰相肚里能撑船啊，更何况你是皇上，所以你肚里可以撑100只、1000只，可以撑10000只啊，所以你肯定不会跟小女子计较的，对不对？哎，行了，别说那么吵，我都听不清公堂上的动静了。你们几个证人认一认前面这三个，他们可是那日打劫你们的匪徒。没错，大人，就是他们。好，你们先下去吧。是。大人冤枉！大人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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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人冤枉！冤枉了，大人。王十三，5个人都指认你们，你们还有何话要讲？大老爷，老朽冤枉啊！冤枉啊！冤枉啊！大人，冤枉啊！
大人，这是我等从那三人家中搜出的迷药。这些迷药和迷刀府中守卫的那些完全一样。大人，大人，小人跟老娘经常挨饿，早都不想活了，就连买包老鼠药的钱都没有，哪里来的钱买迷药啊？大人，冤枉啊！大人，大人，小人和娘子也饿了好些天了，家中若有迷药，早就不管这么多，先吃下去了，哪里还能留到官爷们来搜啊？大人，冤枉啊！大人，大人，大人，卑职刚刚在高级药铺调查到，王十三前些日子曾去药铺买过药材，这些药材正好可以配出强效迷药。这是高级药铺掌柜高老师的书证，大人请过目。哎呀，谢大牛、胡二狗，你二人没钱买迷药，那这药一定是王十三配好后送给你二人的，对吧？冤枉啊，大人！冤枉啊，大人！小人根本就不认识什么王十三啊，大人！是啊，小人到现在都不知道您说的王十三是谁啊，大人！冤枉啊，大人！大人，冤枉啊，大人！老爷，小老儿前些时日确实到高级药铺买过药，只是想配一些迷药药兔子，怎敢拿这些药去药人呢？大老爷，我更不曾把这些药分给两个不认识的人呢。大老爷，真没想到他们连相关的伪证都做好，看这手法简直是轻车熟路。看来他们早就商量好了，如果找不到我们三个，就要拿着三个无辜的百姓顶罪。你们这些个刁民啊，人证物证俱在，还敢抵赖？冤枉啊，大人，冤枉！还不赶紧给我速速的招来，你们是如何勾结江洋大盗盗取府库官银的？大人，小民冤枉啊！明察啊，大人！一群刁民，刁民！事到如今还敢喊冤？好，人呐，每人重打三十大板。大人，看你们还敢嘴硬？打死你！冤枉啊，大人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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大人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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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别打了！大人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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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心情倦，天与地开在眉间，谈千秋，万事怀念，心中细流，回眼放晴。Bye.